這週嘅法庭重點案件包括由內地藝人趙薇丈夫黃有龍被人入稟追討超過2億元欠債。熊貓熱潮下，有人在公開展覽偷走熊貓展品。民主黨創黨主席、立法會前議員李柱銘因涉及非法集會被終審法院駁回上訴，遭褫奪太平紳士銜。92簽醫院口岸炸彈案繼續盤問被告時，控辯雙方在證供上的駁火，以及2宗涉及律師和社工的風化案。內地藝人趙薇嘅丈夫黃有龍23日被智澤創投有限公司入稟高等法院，指黃有龍拖欠約7.53億元，現年本大利追討逾11.2億港元，以及相關訟費。案件暫未有聆訊排期，原告為智澤創投有限公司，被告為黃有龍。智澤創投喺入稟狀指黃有龍借貸7.53億港元逾期未還，另欠利息接近3.72億，遂向法庭申請連本帶利追討欠債，貸款利息以每年20%計算，直至有判決為止。涉嫌月初喺觀塘裕民坊偷取一隻用作展覽熊貓公仔嘅內地婦人，24日於觀塘裁判法院承認一項盜竊罪。裁判官判佢罰款500元，另需向擁有該熊貓公仔嘅裕民坊管理有限公司賠償250元。政府27日刊登憲報，行政長官李家超根據《太平紳士條例》第61條所賦予的權力，撤銷資深大律師、立法會前議員李柱銘嘅太平紳士委任，即日起生效。事源係李柱銘因被裁定參與未經批准集結罪成，早前向終審法院提終極上訴被駁回。根據太平紳士條例，被定罪判監者不會獲得太平紳士稱銜。辯方指偵緝警員在警署內以被告李嘉賓嘅女友安危威脅逼供，而警員稱喺閉路電視片段中認出李嘉賓，但片中男子睇起身20幾歲，中等身材及戴黑色粗框眼鏡，其衣着行出街比街時，指警員認錯人。證人否認辯方指控，辯方指偵緝警員嘅書面口供有段落與同對警長一模一樣，質疑警員照抄。警員承認內容有相同之處，但否認照抄指控。男律師涉與12歲女童2度性交，並在製作女童嘅裸體影片，被控非法性交、製作兒童色情物品等3項罪名。案件27日喺西九龍法院再提堂，控方新增製作兒童色情物品同促使未滿16歲嘅另一人製作色情物品2罪。被告共被控2項罪名，共搜獲218張女童嘅照片和9段影片，其中1張女童嘅胸部照片。案件排期至明年1月9日轉介區域法院審理，期間被告繼續還押懲教署看管。38歲駐校男社工涉在3年前多次與13歲在校女生性交，並拍攝影片，被控與16歲以下女童非法性交等7罪。27日於東區裁判法院提堂，被告暫無需答辯。案件押後至明年1月24日轉介區域法院審理。被告准保釋候訊，期間不得接觸控方證人及不准離港。呢個星期嘅法庭新聞重點講到呢度，下週再見。